湾话艺术水阁好，国请解说两句啊，含你做参考。解说，解文说理。好朋友人讲新歌听流行，老歌重感情。你敢知影望春风、补破梦、月夜愁、四季红，这拢日本时代流传到今的老歌呢？国请要招你探讨日本时代捌担当过哥伦比亚唱片公司文艺部长的名作曲家。伊有一篇歌词叫做《桥下美人》，是由迄当阵的名歌手林氏好主唱。歌词扣两拍，咱来研究，咱来体会。讲天顶的月无欠半气，圆圆光亮亮。阮的心内总欠一个知己的亲人，四面黑暗。虽然有一条那月的希望，不过阮的青春那花唔轻流过冬。你甲听，迄是深开始用台湾话咧写歌词，当咧试验的时代。啊，陈君玉的歌词写了真白，伊咧批评我这个女主角，桥下的美人，四边是黑暗的环境，到底是父母阻碍，还是环境吹白了落烟花？歌词虽然无解说，不过抬头来看，唯一的寄托就是月娘圆圆光亮亮。所以我心内嘛有甲月娘同款那月的希望，就是望我的意中人会当来解救，会当来挽救我脱出这个困境，知己的亲人。啊，毋过桥下美人心内加添忧愁，搁较担忧的，是因为考分伙食今年过了，明年又搁芳。阮的样貌一年一年毋达到别人。比较月气，火车搁加一层的无望，虽未习惯，全然不改桥顶的人，顶甲下相比较，桥下的美人，桥下的女主角，都亲像流水离未开溪港同款，受到环境的束缚。咱嘛知影讲主唱这条歌的林氏好，嘛是日本时代的新女性。嘛是争取女性的权利、勇敢发声的人，所以旧时代受到束缚女性的心声，哀怨婉转，经过陈君玉的歌词，一字一句来表明，原来心肝内忧愁，就是比较月气火车加添无望，加添年岁沉重。